道周到，无需客套。大家好，我是小鲤鱼。赌王何鸿燊已经去世一年多，曾经常驻新闻头条的赌王家族也平静了很多。对于赌王家族而言，他们目前最重要的问题不是内部争斗，而是需要共同面对一个问题。这个问题事关赌王家族未来的兴衰，这个问题便是澳门赌牌的问题。在2001年之前，赌王何鸿燊联合霍英东、叶汉、叶德利等人获得了澳门赌场的独家专营权。2001年，澳门博彩业实行批给制度，发放6张赌牌，赌王家族获得其中的3张。这3张赌牌目前在赌王二房的何超琼、何超凤、何有龙三姐弟手中。如今赌牌即将在2022年到期，赌王家族必须争取在新一轮公开竞投中再次拿下多张赌牌。一旦竞投赌牌失利，赌王家族便难免走向没落。因此，现阶段的他们不得不团结起来，与赌王家族在为未来拼搏不同。曾经差点成为赌王五太的邓永诗，现在活得潇洒自在。邓永诗与赌王有着怎样的故事呢？为何她没有嫁给赌王？邓永诗1980年出生，2001年从护士学校毕业，成了养和医院的护士，月工资16000港元。她还有一位名叫苏炳龙的初恋男友，他是一名游泳教练，两人从1996年开始相恋。原本邓永诗谈着普通的恋爱，做着普通的工作，过着平凡普通的人生，但遇到赌王三太陈婉珍，改变了他命运的轨迹。2006年，经过朋友的介绍，邓永诗被赌王三太陈婉珍看中，他成了陈婉珍的私人看护。对于邓永诗的专业能力，陈婉珍很认可，毕竟他也曾做过私人看护。正是因为他做了赌王原配李婉华的私人看护，他才有机会和赌王相识，从而上位成为赌王三太，改变了命运。只是彼时的陈婉珍怎么也不会想到，他竟然引狼入室，差点让邓永诗上位成功。2007年，86岁的赌王在泰国因为便秘灌肠导致身体内伤，陈婉珍便派了多名私人看护去照顾赌王，其中就有邓永诗。因为担心有看护复制他的上位模式，因此这些看护中大部分人都已结婚。虽然在这些人中，27岁的邓永诗没有结婚，但陈婉珍觉得他对赌王构不成什么吸引力，因为邓永诗个子矮小，皮肤黝黑，长相实在太普通。然而陈婉珍失算了，被派去照顾赌王后，邓永诗为赌王做着洗澡、更衣、排便的工作。赌王出席公开活动，他穿着全套白色护士服跟在赌王身后。这样的生活过了3个月，长久的亲密相处让赌王对邓永诗非常满意，他开始爱护邓永诗。很快，邓永诗跟随在赌王身边，不用再穿护士制服，反而穿的是名牌服饰，拎的是名牌包包。到了2007年12月，港媒就发现了赌王和邓永诗关系的不寻常。彼时赌王带着邓永诗去他经常光顾的意大利餐厅吃晚餐，晚餐结束后，赌王先走出门口，邓永诗见状就上前温柔体贴地为他围好围巾，态度十分亲密，赌王也不抗拒，反而十分受用。随后两人坐同一辆车离开。拍到这一幕幕画面的港媒很快做出新闻报道，称邓永诗疑似是赌王五太。港媒不仅这样称呼邓永诗，还给赌王四太连安琪打电话询问有关邓永诗的信息。连安琪很平静地回复港媒，哦，那个是看护，之前何先生病过，就找个看护陪着他。虽然连安琪在港媒面前表示邓永诗只是个了不起的小人物，但他真实的内心想法却是要将邓永诗赶离赌王。他这么想主要有2层考量。1986年，在赌王三哥何鸿燊、三嫂丁玉珠举办的四人舞会上，他被安排作为赌王的舞伴，他用他高超的舞技征服了赌王。在这之后，但凡参加舞会，赌王都会带着梁安琪，他也因此动了娶梁安琪为妻的念头。有一天，他突然对梁安琪说，我喜欢你，你愿意吗？梁安琪明白赌王这是要让他做他的四姨太，而赌王比他整整大了39岁。梁安琪没有立刻做出回复，而是说要考虑2天。2天之后，赌王拨通了梁安琪的电话，梁安琪问他，你对我会长远吗？赌王深情地对他说，你是我最后一个爱人。赌王说完这句话，梁安琪同意和他在一起。1989年9月，赌王以梁安琪的名义购置了寿山村道26号独立洋房，
两人开始了同居，而这也是赌王向外界宣布林安琪成为他四姨太的方式。如今邓永诗要上位成为五太，他万万是不能容忍的，毕竟他要做的是赌王的最后一个爱人。除此之外，林安琪还要为赌王家产考虑，赌王已经有了四房太太，如果再多了一房太太，将来赌王的家产分到他手中的就会少了很多，他不允许多一个争夺家产的对手出现，因此他不得不想办法赶走邓永诗。为了赶走邓永诗，他开始了行动。为了赶走邓永诗，林安琪想到了赌王二太蓝琼英。当年赌王和女星励志眉来眼去，是他和蓝琼英联手让励志上位失败，后来励志嫁给了李连杰，只是此时的他和蓝琼英关系已经不好，而且蓝琼英身在国外也帮不了什么忙，无法和二太联手，他就找到三太陈婉珍。对于自己引狼入室一事，陈婉珍倍感震惊，他想不明白长相普通的邓永诗竟然有高超的手段将赌王迷得三迷五道的。为了让赌王赶走邓永诗，陈婉珍就给赌王吹枕边风，但没啥作用。陈婉珍这边行动失败，林安琪不得不亲自出马，他在赌王面前大闹，让赌王赶走邓永诗，可赌王丝毫没有要赶走邓永诗的意思。更让林安琪生气的是，赌王竟然为了邓永诗呵斥他。有一次他看到邓永诗在为赌王按摩，他非常生气，大骂邓永诗，结果赌王袒护邓永诗，大声呵斥他，让他闭嘴。这时的林安琪意识到赌王对邓永诗的宠爱程度非同一般，他必须尽快想办法赶走这个女人。林安琪也不是一个没有智慧的女人，她改变了策略，她偷偷地调查有关邓永诗的一切。这一调查让她发现了一个邓永诗的大秘密，她竟然在外面有一个名叫苏炳龙的初恋男友。掌握了这个信息之后，林安琪相信只要赌王知道了这个真相，一定会将邓永诗赶走。让林安琪没有想到的是，她失算了，赌王已经被邓永诗蒙蔽了双眼。当林安琪将邓永诗在外有男友的信息告诉赌王时，赌王给了邓永诗解释的机会。邓永诗告诉赌王，他和苏炳龙已经分手，他们只有兄妹之情。看着邓永诗说的情真意切，赌王竟然相信了他。为了安抚他被冤枉的情绪，赌王还送了一套价值3000万的豪宅给他。难道就是要这样看着邓永诗最后成功上位吗？林安琪不甘心，他没有放弃赶走邓永诗的想法。经过他和陈婉珍在赌王面前不断的闹腾，最终为了家庭的安宁，赌王选择了解雇邓永诗。虽然解雇了邓永诗，赌王对邓永诗依旧很好，他又赠送了邓永诗三处物业和一些珠宝。因此在赌王彻底与邓永诗断绝联系的2009年7月之前，邓永诗通过照顾赌王的2年时间，获得了超过价值1亿元的财富，从一名普通的打工人一跃成为了一位小富婆。让很多人不解的是，2009年7月赌王重病住院，林安琪、陈婉珍禁止邓永诗到医院探望赌王，邓永诗竟然真的没有去探望。更让人不解的是，在赌王住院2个月后，邓永诗竟然和相恋13年的苏炳龙结婚了，并且登报大肆宣传，还大摆宴席。传言那天的婚礼豪气豪华，花费近200万港币。而早有知情人透露，在被迫和赌王分开后，邓永诗拿着赌王赠送的2亿资产找到了初恋。赌王的绯闻女友结婚，香港的狗仔队怎么会轻易放过？他们采访邓永诗问了一个犀利的问题，外界传为赌王五太会不会不开心，是否需要澄清？邓永诗平静地回道，我没事，我们很开心。在一旁的未婚夫苏炳龙搂着邓永诗深情地说道， I love you forever。婚后两人也被拍到过手牵手逛街的场面，画面中可以看出邓永诗不复当年的青涩，俨然一副贵妇的妆容。她微微隆起的小腹，不知是有了怀孕的好消息，还是婚后的幸福肥。而她从背包、戒指到手表，整个一身香奈儿总价值超过了14万。从曾经只穿护士服的小看护，到如今全身名牌，单项投资收入就能增值2000万的富婆。可见邓永诗的一生可能不如何鸿燊的四位太太那样富甲一方，但和普通人相比也要阔绰很多。如今她不仅和初恋相濡以沫，而且日子也清静不少。有人说她能过这样的人生是因为懂得舍弃，毕竟有舍才有得。嫁给赌王是嫁给了权势，但也嫁给了纷争，嫁给初恋不仅嫁给了爱情，还嫁给了安适。现在看来，
不得不说，邓永诗是一位极其聪明的女子，相貌普通的她能俘获赌王的心，但她并没有想过真的要加入豪门。豪门深似海，为豪门做过服务工作的她深知在豪门生存有多么不易，一旦她真的加入贺家，从此便摆脱不了各房之间的争斗，反而用最短的时间获得一笔丰厚的财富，和相爱的人过衣食无忧没有争斗的生活最为安逸。她也的确做到了。就在今年，邓永诗还卖掉了自己在香港比华利山的豪宅，套现了3600万，再加上其他几处物业的收租，邓永诗和苏炳龙不愁吃穿，小日子过得美滋滋。从另一方面说，在与赌王四太三太的这场争宠战中，邓永诗并不是输家，他的快乐很多人不懂。如今邓永诗已结婚12年，家庭幸福美满，几套豪宅傍身，这些钱足够一生衣食无忧。比起那些依然留在豪门里勾心斗角的阔太太们，或许邓永诗才是最为幸运的。人生就好比一个舞台，每个人都喜欢在聚光灯下炫耀，不择手段地去争取那一寸灯光，但其实转身身后的另一方天地也许更适合自己。好了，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了，如果您喜欢本期视频，欢迎点赞订阅加转发哦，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